才我们讲到了这个肝血啊，虚劳肝血，那么它一定有虚劳的表现，其次呢，它有肝血的表现。那么这个肝血的表现呢，张仲景呢把它的特征给我们展现出来，那就是肌肤夹挫、两目暗黑啊。其实这两个症状的发生都是因为瘀阻比较深，瘀停比较久以后，已经妨碍了心血的生成，所以才导致了肌肤夹挫、两目暗黑。那么对于这样一个虚又兼有瘀的这样一个病人，该怎么治疗呢？那么张仲景呢给我们提出了这么一个方法啊，这么一个思路，那就是用缓中补虚啊，这么一个思路，它叫缓中补虚来进行治疗。那么这个缓中补虚呢，到底是什么意思呢？我们这个缓中补虚呢，我们理解为它就是要缓攻淤血，兼于补虚啊。当然，缓中补虚这个名词啊，是张仲景在针对虚劳肝血特有提出的。所以我们在学金匮的时候，这个名词的含义大家要体会。那么具体来说，缓中补虚，它怎么样来缓攻淤血，怎么样来兼于补虚呢？我们下面就来看一下。缓中补虚，我们说它是特指的一个名词，是针对虚劳兼有肝血的一种治法啊，就是缓中补虚这个名词的含义要大家掌握。那么我就给大家逐一来分解一下啊。缓中补虚，那么首先它是针对特定的病症，就是虚劳肝血症。那么为什么我们说它是缓攻淤血？我们来看这个方里面，我们刚才看到了这个方里面呢，它既有攻淤的药，而且攻淤的药的特点呢是比较迅猛的虫类药，所以缓中补虚呢，它是属于菌药来攻淤啊，菌药来攻淤。除了这个菌药攻淤以外呢，它还兼有扶正的药。我们先来看一下治法，我们来理解啊。我们大家先来看一下治法。我们先看这个虫类药啊，我们等一会儿来解释缓中补虚。我们分析了方义以后，大家再来体会。这个呢就是蛰虫，又叫地鳖虫啊，又叫地鳖虫。所以这种方最好我们不要给它开成汤剂，我们最好给它做成丸剂。你看蛰虫，这个呢是肝漆啊，肝漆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土漆，就是漆树上面割下来的这个熬制的一种油漆啊。我们很多红木家具，我们看以前老式的啊老家具呢就是用的土漆。那么我们肝漆呢就是那种漆了那个油漆的桶下面剩下的一些材料，我们就把它入药，这是肝漆。这个呢是虻虫啊，虻虫。这个呢大家都看到了，水蛭，我们又叫什么蚂蟥，哎，这就是我们看到这个。但是有些虫类药呢，这个是这个大虻虫啊，大虻虫，这都是虻虫，它有大小啊。那很遗憾的，那个奇草我没有照的照片啊。这个虻虫呢，都是我们有同学去在哪个药店照的，给我发给我了啊。如果同学们以后能够照到有奇草啊，这个奇草呢，我们叫到呢就是什么呢？金龟子的幼虫。金龟子的幼虫，又叫四川呢又叫土蚕、老母虫啊，对，金龟子的幼虫啊，不是那个硬壳，它幼虫就是我曾经看到的那个土蚕呢，那个养葡萄的那个花盆下面一把土一掀开，全是一个很肥的，就有那个小拇指那么粗，全粗的一团，全是土下面全部是这种，我看着身上非常发麻啊，同学已经在觉得了，那就是奇草。所以这个方的特点同学们讲得很好，虫类药很多。那么所以其实这些虫类药再加上我们方中的大黄、桃仁还有肝漆，它们主要的作用都是一致的，就是攻淤啊，攻淤。这些虫类药呢都是迅猛的虫类药啊，蠕动淡血，所以呢它是攻淤的药，攻啊破淤的力量比较强。那么方中呢，另外还有地黄，而且地黄用的比较重，大家看的是10两。干地黄和芍药呢，在这里发挥了养血滋阴的作用。我们刚才讲了，病人已经有肌肤夹挫、两目暗黑，是由于淤血阻滞比较久、比较深，妨碍心血的生成造成的。那么所以除了一方面要攻淤，同时还得给它养血，所以用了干地黄、芍药养血滋阴。那另外呢，方中还有甘草。做的是蜜丸，对不对？所以甘草和蜜在这里呢固护脾胃啊。我遇到有些病人就是他虽然有淤血，我给他开了这个药啊，他吃了不是很瘦啊，就脾胃
不是很好，他受不了，因为这个药呢，整个我们这个大黄周春丸的药性呢偏凉一点啊，偏凉性一点。另外呢，它很多虫类药，所以有些脾胃不好的人吃了他就胃不受。我们其实张仲景都已经用了甘草和蜜，都已经在照顾到他的脾胃了。但是呢，有的脾胃太虚了病人单独用它还是不受啊。所以呢，这个方我们通过方义分析，大家看到它是以攻郁为主，力量比较峻猛。那么方中呢又用了地黄、芍药来养血滋阴，同时还照顾到脾胃。所以我们现在看缓中补虚，我们通过方义分析呢，看一下张仲景这个治法的含义。所以我们说这个方的特点呢，就是峻药来攻。那么在攻的时候呢，张仲景为了防止它峻猛太过而损伤正气，它本身就是虚劳病人呢，所以呢他就把它做成丸剂，因此我们说它叫峻剂丸服。那么同学们都知道，汤者什么？汤者荡也，丸者缓也。所以张仲景如果做成汤剂的话，他的攻郁的病人就更猛一点。所以呢，张仲景就把它折中了一下，用的药很峻，但是把它做成丸剂，这样呢就叫峻药丸服啊，峻剂丸服，这是第一个含义，大家理解。另外呢，他已经心血不生，有一些肝的表现了，所以呢，重用了地黄、芍药来润以滋肝，所以这个叫宫中郁补，大家体会到没有啊？宫中郁补。那么峻剂丸服，它虽然是攻，但是它是缓攻，所以叫缓攻淤血。那么通过这么一个配伍，达到一个什么效果呢？就是瘀去而心血生，就是瘀去了，但是心血也逐渐恢复了。所以这个就是缓中补虚的含义啊，大家体会。那如果请同学们解释一下，什么叫缓中补虚啊？那不是缓补中气啊。以前有同学讲缓中补虚是缓补中气，非也，它是针对虚劳有肝血的一种治法，它是采取了峻剂丸服、宫中郁补、润以滋肝的这么一个思路，达到了缓攻淤血的这么一个效果，使瘀去而心血生。好，这是我们讲这个方义。所以这个方最大的特点就是虫类要多。那么在临床上，我们这个大黄周春丸呢，我刚才讲了，很多药店都有中成药的出售，这个方的使用频率是非常高的。现在我们很多医生都要开它，甚至很多西医院的一些西医生也会开这个方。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知道我们这个方是中医的一个攻瘀的力量非常猛的方，所以这个方的特点告诉大家，它适宜于瘀结日久，而且偏于瘀热类结的，属于阴偏不足的这一类病人最合适。那反之，如果一个新形成的一个淤血，假如说我们遇到一个外伤啊，昨天我们这个病人才不慎从高处坠下，有淤血了，我们用这个方合不合适啊？不合适，所以大家瘀阻比较久。假如再来一个病人，我们虽然看到他瘀阻比较久，但是他呈现的一排阳虚内寒之象，我们单独用那个方也不合适。如果你要用，必须得配伍其他药。所以大家注意，它是对于瘀热偏于阴虚的人才合适。这个我们在临床上有很多体会。我在临床上我给大家讲一个案例啊，我不止遇到一个案例，我是遇到一个病人呢，这个病人给我传到了，还有他们的很多病友都有这种情况。这个病人是一个什么呢？乙肝病人。乙肝病人呢，他的肝功能不好了，所以呢就叫一个老师中医看病。这个中医老师给他看病，在用了很多这个汤药的同时，给他配了2种中成药，一个叫赤五加片，还有一个就是大黄周春丸。那么用了这个老师的药治疗以后啊，这个病人去复查肝功能改善了，而且从 B 超去检查他的肝纤维化也得到了控制，那就说应该说这个治疗效果是非常好的。但是这个病人呢，他告诉我来看病的时候，他有一个新的症状，不得不来看病，就是什么症状呢？他很容易感冒而且他开始怕风。即使他是夏天来看病，他都比他的女儿比他的妻子穿得很多。他就告诉我很冷，稍微一凉马上就感冒。那么最后这个病人，我一给他通过4诊合测的结果，就是这个病人胃阳不足云胃的胃胃阳不足。最后我给他开了一个桂枝汤，配的这些方式，然后他的这个症状就改善了。所以我这是一个例子。就在这个病人告诉我，他的妹妹呢也是一个乙肝病人，他是一个广东人他是在我们四川成都落户了。那么他的妹妹，他可能有这个家族性乙肝，他的妹妹还有他妹妹的一些朋友，就是一些乙肝的病友，他们也是当地的老师也给他们开的是大黄周春丸。然后
他们也有类似的情况，就是很容易感冒，吃了这个药以后。所以我刚才为什么我们总结出来大黄遮虫丸是适宜淤结日久，而且偏于淤热，偏于阴不足的。如果是单纯的阳虚，那不太合适啊。那么还有就是我看到另外一个病人，就是我们曾经有一个同学，是我们也是一个中医专业的同学。这个同学呢，就是一个藏族同学，他有一个什么病呢？痛经啊，很恼火。后来他就在我们附属医院看病呢，这个老师就给他开了大黄遮虫丸。他用了这个药以后呢，他的痛经效果很好。但是这个同学后来他就告诉我，他就打那以后，他痛经虽然好了，但他就每次月经一完了必然会感冒。他说我以前身体很好，他告诉我，他说我从来不生病的，他是一个藏族，就是很少在感冒这方面好像是和他是无缘的，但他打了以后就老是生病。最后呢，我给他视诊核查一看，这个女孩子有一个心脾气血不足，后来我就让他配了一个什么呢？归脾丸，就是每次月经到后期要完了以后，马上就配上归脾丸吃。好了，在期末考试的时候，因为他是春季，以前我们春季上课嘛，期末考试我就监考的时候，我就问那个同学，他说老师，我用了这个药以后很好，后面几个月月经来就没感冒了啊。为什么呢？也就是我们这个攻瘀的力量太猛了啊！所以我给大家讲这两个我曾经遇到例子，就告诉大家这个方我们不要轻易用啊，而且你要用的时候一定要辩证准确，你要记住它毕竟是攻瘀之方。如果这个病人兼有虚，我们还是要建议扶正啊。好，我们这个方的这个临床应用呢，我们遇到了这个实例，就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么我们临床上这个大黄遮虫丸是很常用的，很多属于我们中医淤血的病症，这样一些现代医学的疾病呢，我们很多医生都会用的，不仅是我们中医开，西医也要开。比如说乙型肝炎用报道的病例是很多的，就是有一些现代的实验研究发现，用我们这个化瘀的这个大黄遮虫丸能够阻止肝纤维化的发展。所以为什么慢性乙肝很多病人都作为常规在用它啊？另外呢，就是我们妇科的子宫肌瘤，还有腺肌症啊，我们也用。还有就是有一些盆腔，这个就是宫腔手术以后引起的宫腔粘连，我们用这个方效果也是很好的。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我刚才举的例子啊，就是说有正虚的、有气虚的不足的，你可以再配伍其他一些扶正药啊。那么还有一些手术，这个腹部手术以后的一个粘连啊，我们这个方也是很不错的。所以这个报道很多，我只选了一点代表意义最突出的。所以中医来讲，淤血停滞比较深、比较久的，我们都可以酌情选用大黄遮虫丸，又很方便啊，病人便于服用。但是大家一定要随时关注病人的正气啊，关注他的正气。好，关于虚劳病呢，我们就介绍完了。那么我们现在来回顾一下我们的虚劳病。虚劳病总的来讲是一种虚症啊，属于慢性的衰弱性的疾病啊，它不是一两天得的，是由来已久。那么虚劳病呢，它涉及到的脏腑和我们的精微物质的亏损，它的范围是比较宽泛的，所以呢，五脏六腑、气血阴阳都可以亏损不足，才形成了虚劳病。虚劳病虽然它是本质上是虚，但是它可以夹邪啊，可以夹外邪，甚至因为虚又可以继发实症啊，这是关于虚劳病的病性。那么张仲景在这一篇呢，提出了虚劳病的主要的脉象，或者说它的大纲，那就是大脉和急虚脉。我们说大脉呢，主要是由于阴虚阳浮而形成的，而虚脉呢，主要是精气的亏损造成的。而大脉和急虚脉揭示了这么一个现象，什么现象呢？就是虚劳病发展到后期，常常会导致到我们的脾肾二脏的亏损啊。所以虚劳病发展到后期，这些病人他最终就要走向脾肾的亏损。这是从这个大脉和急虚脉，其实言外之意给我们揭示了虚劳病的一个病变发展的趋势。接下来呢，我们就是给大家讲了虚劳病的辩证啊，虚劳病的辩证。那么虚劳病的辩证呢，我们是安排同学们自学的啊。今天同学们已经就把虚劳病学完了，没有自学的下去一定要看一下。虚劳病的临床特点，我们概括为两句话：诸虚不足，就是说它可能是五脏六腑里面的多个脏腑，我们学到了，对不对？有心肾，有心肝，还有脾肾，那还可以心脾。也可以肺肾，也就是多个脏腑
多种精微物质的亏损，所以叫诸虚不足。而且虚劳病是一个慢性的进展，所以我们讲它病势缠绵。我们就不能说虚劳病的你过来，你这一周我就把你治好，那么你一周把它治好，那不是虚劳病的啊。所以大家注意，病势缠绵，诸虚不足，这是虚劳病的临床的特点。那么虚劳病的辨证治疗，我们讲了这么几手方，我们大家一起来回顾一下。首先我们讲到的是心肾阴阳两虚的心肾阴阳两虚的十经我们刚才上课请同学们读了这条原文，桂枝加龙骨牡蛎汤桂枝加龙骨牡蛎汤，这是我把它归纳一下纯粹虚的。我们脾胃气血阴阳两虚的有小建农汤、黄芪建农汤气虚尤其突出了黄芪建农汤。心肾阴阳两虚的，我们刚才讲了桂枝加龙骨牡蛎汤。那么还有脾肾阳虚的，我们讲的天雄散天雄散治疗蓝子十经里面主要是表现有滑精阳痿的。那么还有肾气不足的肾气丸这是我们讲的阳虚气虚或者阴阳气血俱虚，以及我们讲到了心肝阴血不足的这一类就是我们看到是虚弱类的纯粹是属于虚的，但是我们看到虚的程度比较重，虚的范围比较宽的第二类呢就是虚中夹实的。虚中夹实我们主要讲了两手方证，一个是虚容易夹风邪的风气百疾鼠疫丸主治对，但是鼠疫丸大家注意，它呢是虚为主，夹有实邪，所以它是在补益的基础上兼有祛风的药，大家还记不记得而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呢是夹淤血，但是大家知道这个方是以治瘀为主，所以它主要是攻瘀兼有扶正。大家注意，这两个同样是攻补兼施，但是一个侧重扶正，那是鼠疫丸；一个是侧重驱邪，那是大黄纠正丸。其实张仲景给我们做了一个示范，那就是如果虚劳病加有邪实偏重的，你可以先攻瘀兼以扶正；如果是虚为主加有邪的，我们可以扶正为主兼以驱邪所以张仲景在治法上给我们做了一个示范。好了，我们下面最重要的是给大家把虚劳病的治疗特点给大家梳理一下。虚劳病的治疗特点，第一个特点呢，就是张仲景治本的方法是采取什么？补益脾肾，因为虚劳病最后发展的后期必然会导致脾肾的亏损，所以张仲景将补益脾肾作为虚劳的治本之法。我们刚才看的方剂虚弱的里面，我们看到前面举的方剂，除了我们的酸短汤全部都是补脾肾，对不对？我们的小建中、黄芪建中、桂枝加龙骨牡蛎汤、天雄散、肾气丸，是不是全部是补益脾肾的？那还有鼠疫丸，所以呢，补益脾肾是虚劳的治本之法。但是如果病人补脾补肾他都受不了的话，那我们就选择补脾。所以张仲景补脾更重于补肾，因为肾是先天之本，脾是后天之本，所以我们通过养后天可以充养先天，这是第二个特点。第三个特点就是张仲景，我们看到在虚劳病里面阳虚的论述是多见的，对不对？那么对于补阳它是怎么补的呢？同学们学了《伤寒论》，我们把这一篇和《伤寒论》里面的太阴病篇和少阴病篇的比较，我们有所不同。因为太阴病、少阴病篇我们都看到有脾胃的虚寒和心肾的阳虚，但是张仲景在我们的虚劳病篇，它的补阳主要是采取了肝温扶阳，而不是心温扶阳，大家有点不同哦。那么我们这个是一个慢性虚弱症，所以张仲景是以肝温扶阳为主，而我们伤寒病是寒邪伤阳，病势急凑，所以它是以心温扶阳，这有点不同那么张仲景治虚劳病呢，也不是一味的呆补，所以他善用调补。我们酸等汤、我们的肾气丸、我们的鼠疫丸都有代表方，所以酸等汤里面为什么有川芎？我们的鼠疫丸里面为什么还有调气的还有驱邪的，还有帮助运化的？而我们肾气丸里面为什么还有三泻？这些都体现了张仲景善用调补。好了，虚劳病的内容我们就讲到此，治疗特点要求大家掌握要求大家掌握。好，我们虚劳病篇呢就介绍这么多，下面呢我们介绍我们的另外一个篇章那么我有一个遗案，我放在我们的第4节课来讲因为第4节课我们有点肚子饿了，大家有一点
低血糖想睡觉了，那个时候我们来看这一篇啊。我们现在先来讲我们下一篇第7篇啊，请同学们看到我们的第7篇。第7篇呢，我们是跨到另外一个体系去了啊。我们看这个是肺痿、肺痈、咳嗽、上气病。这一篇呢，我们大家一看这个病名，我们就知道这个病位和哪个系统的关系非常密切啊？肺系的关系非常密切。好，下面我们先把这一篇的概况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一篇从篇名看呢，它包括了3个大的疾病啊，一个是肺痿，一个是肺痈，还有一个呢叫咳嗽上气。那么我先把这3个病的概念给大家介绍一下。首先我们来看肺痿。其实同学们在内科学已经学过了肺痿，你们还记不记得肺痿是一个什么样的病啊？肺痿这个痿啊，就是痿弱不振的意思啊，大家注意，痿弱不振的意思。所以肺痿呢，就是肺气的痿弱不振。张文锦这个病名是从病机的本质来命名的，就是肺痿就是肺气痿弱不振。所以肺痿病是以肺气痿弱不振为病机的啊。那么它的特征是什么？就是肺气痿弱不振在外面表现为什么样呢？我们说表现为病人多唾浊沫和短气。同学们看到你们的教材啊，肺痿是指肺气痿弱不振的一种慢性衰弱症。那么它的特征呢，病人主要表现为多唾浊沫和短气。多唾浊沫是什么意思？就是病人经常喜欢口里面吐涎沫。那么这个浊沫呢，浊就是稠的那种痰涎，而沫呢就是清晰的痰涎。就是病人因为这个肺痿啊，它有虚热和虚寒之分。如果是虚热症呢，他就经常吐的是稠的啊，病人在那经常坐在那就是腿一大堆。有的病人晚上啊，他旁边就要放一个杯子，就是方便啊。我曾经看了一个这个病人，我看的不多，他来看病呢，这是一个工程师。他就带了一个杯子来，我说你带个杯子，你看里面有没有装水？我说里面装了什么？一看全是痰涎，因为我让他把痰拿来看一下的，头一次他就把杯子拿来，他说每天晚上他就把那个痰吐在里面啊。所以虚热症呢就是稠痰，那么虚寒症呢就是稀痰啊，这就是多唾浊沫。另外呢就是短气，这个病人一走路，你一看他走上来，比如说我们在5楼上课，假如有这个病人，我们会等他很久，他才姗姗来迟才走上来。走上来以后呢，走到门口，我们看到他会这样，就张口短气，而且我们在背后看到的背影，抬肩或者叫肩膝，或者叫两肩上耸。为什么？他肺气痿弱不振，气不足以袭啊，这是很典型的一个外形，你看你马上就会望得到的哈。这是肺痿有虚热与稀寒之分，主要是肺气痿弱不振造成的，以多唾浊沫、短气为特征。第二病是肺痈。那么肺痈呢，这个病名我们一看，痈就是臃肿、臃肿的病变。那么这个臃肿、臃肿发生在哪里？发生在肺部，所以肺痈就是肺部发生臃肿的一种病变啊，肺部发生臃肿的一种病变，也是按照病的病位和病的本质来给它命名的。那么肺痈在外面有什么表现？你怎么知道它里面有臃肿呢？对不对？我们在当时在2000多年以前，当时你怎么知道？我们的古人中医怎么知道的呢？就根据它的症状，病人表现为咳嗽、胸痛，就是咳饮胸中隐隐痛，这是一个特点。你说咳嗽很多症状都有啊，但是肺痈的病人有个特点，咳饮胸痛，他一咳他就引胸痛。第二呢，就是咳吐腥臭浓痰，都要吐痰，很多病人都要吐痰的，但是肺痈的痰很有特点，是腥臭的脓血痰。你就抓住这个特点哈，咳吐的痰是腥臭，当然它脓溃了，就是有血了；没有溃的时候你看不到血，但是它有个特征，那个痰很臭啊。这一点大家遇到这种病人你就要警惕了，肺部是不是有痈脓？第二呢，就是咳饮胸中痛，这两个症状那么是肺痈的特征。那么肺痈病呢，它分为3个阶段啊，表症期、酿脓期和溃脓期啊，这是肺痈。第3个病呢，咳嗽上气。前面2个病呢，我们都从病位、病性都知道了，而这个呢是以主症来命名的。咳嗽大家好理解了。上气是什么意思？上气病人就觉得气逆坐喘，就叫上气。病人觉得气老是往上涌。我们正常我们的肺气是以降为顺，这个地方上气主要是肺气的上逆，所以病人出现有喘促的感觉。所以咳嗽上气就是咳嗽气喘。
啊，咳嗽气喘。那么咳嗽气喘也是有虚实之分。那么这三个病呢，从它的病名来看，肺痿、肺痈的病名至今仍然沿用。我们现在还有这两个病，但是咳嗽上气这个病名现在已经没有了。我们现在后世医家把它分解为三个病，一个是咳嗽病，还有一个是喘症、哮症啊，就是关于这三个病的病名啊。那么这三个病当中，你把它们合在一篇，其实非常科学的啊。首先从病位上来讲，它们都和肺的关系非常密切；从症状上来讲，它们往往会常见咳嗽。当然，肺痿、虚寒肺痿可以不咳，但是虚热肺痿是必定要咳的，所以他们常常有咳嗽的症状。此外呢，他们病症之间还可以出现相互转化，就是有关联。比如说，肺痿它可能由肺痈反复不愈发展而来，也可能有咳嗽上气发展而来，而咳嗽上气可以病情变化发展为肺痈，所以他们病情之间可以存在着联系，甚至有些病人可以相互转化。所以张仲景把这三个病合在一篇来进行讨论。好，关于概述我们就介绍这么多。下面我们先介绍第一个病，肺痿病。其实同学们在内科学学过肺痿病的，但是肺痿的理论我们很多都是来自于我们金匮里面的理法方药啊，我们临床也常常用的，所以我们今天呢还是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现在看看肺痿的成因。我们在第一条原文里面，张仲景概括了肺痿的成因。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原文啊，这是第一条。谓曰：热在上焦者，因咳为肺痿。那么这句话其实告诉我们呢，肺痿中间如果是虚热肺痿，那是上焦有热，而且呢与久咳有关。所以他这句话说，热在上焦者，因咳为肺痿。那么和说明肺痿如果是虚热的，与上焦有热有关。另外，久咳可以导致肺痿发生。肺痿之病从何得知啊？那么我们说久咳可以引起肺痿，上焦有热可以引起肺痿，那到底是怎么演变、怎么发生的呢？啊，这个学生就问老师：诗曰，或从汗出，或从呕吐，或从消渴，小便利数，或从便难，又被快要下痢，众亡津液，故得之。就说这个病人呢，这个热在上焦，这个热实际上是虚热。这个虚热怎么来的呢？津液重伤造成的。这个津液重伤的原因，可能是因为汗出太过，也可能因为呕吐伤津啊，也可能有的是由于消渴病啊，小便本来就多而且频数，但是呢，医生又用了这个菌母药功效，或者有的病人本来就是阴虚津亏大便难，医生又用了菌母功效药。这些呢，就重重的损伤了他的津液，所以导致了津伤、阴虚内热，而导致肺痿。好，所以第一段是讲到肺痿的成因。那么第二段呢，曰：寸口脉数，其人咳，口中凡有浊唾咸沫者何？大家注意到我把这个字体打上蓝色的，病人脉数而且咳嗽，但是呢，他口里面反而浊唾咸沫很多，这是什么原因呢？其实这个是讲的一种虚热，就是一种阴虚内热的表现出来了，脉数而无力啊，而且呢，病人是表现一种阴虚内热的真相咳嗽，但是他的痰却反而多，到底这是什么原因呢？诗曰：为肺痿之病。这个你看到的阴虚啊，是肺痿病，和其他的阴虚内热不一样。若口中皮燥，咳即胸中隐隐痛，脉反滑数，那么此为肺痈。肺痈呢，要咳唾脓血。好，这一段呢是讲了肺痿和肺痈的一些脉症啊。第三自然段，脉数虚者为肺痿，数实者为肺痈。那么承接第二段，给大家进一步概括了肺痿和肺痈的性质和它在脉象上的鉴别点。好，下面呢我就给大家讲解这条原文。这条原文我们的精神有两点，第一点呢是给我们指出了肺痿的成因，这个内容要求大家熟悉。那么肺痿怎么得的呢？我们先来看虚热肺痿，众亡津液啊，原文开头众亡津液。这个众亡津液呢，可能因为恶汗，也可因为误吐，或者因为误下，导致有这些物质的方法重伤了津液。我们说津伤严重以后就导致了阴虚，而阴虚就有内热，
那么内热熏灼于肺，这就是原文说的上焦有热，大家注意，就是一种虚热。那么阴虚内热灼肺以后，虚热不仅伤筋，虚热还会耗气，所以阴虚内热灼肺如果日久，就可能耗伤肺气。所以热可以耗气啊，这是气受损的一个原因，由于虚热的熏灼以后耗气。那么肺气的耗伤还有因为原因就是久咳啊，这个久咳是怎么来的呢？久咳就是由于阴虚内热，阴虚内热在肺里面不断的熏灼，肺就失于了清肃之性，清肃之性失去了，病人就会出现气逆上咳，所以咳久又会耗气。所以您看有的人反复咳了以后啊，这个病人就说，哎呀，咳了一晚上，我今天起来都觉得很累了，就是因为什么？久咳也会伤气，而虚热熏灼也会耗气，所以由于虚热耗气，再加上久咳耗气，最终导致了肺气耗伤，这就是肺痿的原因啊。由热在上焦，由久咳为肺痿，这就是我给大家解释了这么一个过程。虚热肺痿这样来的。那么虚寒肺痿怎么来的呢？虚寒肺痿的原因有两个，一个呢就是由虚热肺痿发展而来啊，所以我们讲是由于虚热肺痿阴经损伤以后，导致阴损积阳，导致了肺气痿弱不振，阴损积阳。就像我们讲桂枝加龙骨牡蛎汤，10斤太久了以后，阴损积阳，阴阳两虚，这个机理有点相似。那么虚寒肺痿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它素来没有经过虚热肺痿的过程，它素体就是阳虚啊，素体阳虚，肺中虚冷，那么也会导致肺气痿不振啊，这就是虚寒肺痿的成因。一种可能是由虚热肺痿发展而来，一种呢素体就是阳虚气弱，那么直接就进展到了虚寒肺痿。所以肺痿不管是虚热还是虚寒，他们在肺气痿弱不振这一点上是一致的啊，大家注意到。好，这是我们第一条也给大家讲了，这个内容要求大家熟悉啊，要求大家熟悉。那么这一条还有第二个内容，这个第二个内容呢，就是讲了肺痿和肺痈的鉴别，它们都是肺部出现了病变，但是一个虚一个实，必须得鉴别，它们都可以咳嗽，都可以有吐痰，所以你必须要鉴别，而且脉都可以出现硕脉，所以必须得鉴别，一个虚一个实，你的治法是大相径庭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们的区别。从肺痿来看，我们说它会出现咳嗽啊，肺痈也会咳嗽啊，但是肺痿的咳嗽呢，它的特点吐的是什么？我们讲了浊沫，大家注意到啊，虚热吐的就是浊，就是稠痰，那虚寒呢吐的就是沫，那就是稀痰啊，就是清晰的咸沫，是虚寒的。那么虚热呢是浊的，总之病人就不断的喜欢吐，这个病人最明显啊，我给大家讲，所以你看到病人不断的吐啊，口中不断的吐涎很多啊，这就是肺痿的一个主要症状。那么除了这个症状以外，还有一个典型的症状就是短气。我刚才给大家讲，哎，你在背后一望那个人，肺气不足，看到在这里间隙啊两肩少耸啊一样的，脉硕，但是必然无力，与重啊为例的啊。好，这是肺痿。那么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肺痿的病程比较长，往往是很多肺系的病变反复发作，迁延不愈发展而来的，所以它病程相对来说就要长一些。我们再看肺痿啊，当然这里我给大家补充了一个条文，就是这个短气。我们今天在肺痿的条文中间也许看不到这么一个症状短气，但是我们在我们的脏腑经络先后病篇的第5条，我给大家拿来看，举出来大家看一下啊。第5条原文呢有一句话，大家看到啊，息，这个息就是呼吸啊，病人呼吸的时候呢，张口短气者，肺痿。而且告诉我们，肺痿还必定有唾沫，所以大家看到肺痿的主症是多唾浊沫和短气，而且这个短气表现为，我刚才给大家做了一个示范，张口短气啊，就是它的这个，你望了一眼，你的印象就非常深啊，这是肺痿。那么肺痈呢，它的主症虽然也是有咳嗽，但是它咳的时候会感觉胸中隐隐痛，那这个症状很重要，大家注意到，如果病人
他没有外伤啊，没有说突然爆发的咳嗽，因为有些爆发的咳嗽，它突然一下有些闪挫会出现隐痛，其他的咳嗽都不会出现胸痛的。那么如果出现胸痛，往往就和肺痈有关了，所以大家要警惕。第二呢，就是病人口中干燥的现象也是特别明显。张仲景用了一个整个肺痈病变的条目，我看到都有一种口中干燥啊，这个症状比较突出。为什么呢？因为肺痈呢是热毒之血进入到了肺部的血分，导致血肉腐败成脓，所以病人会觉得口干燥很明显。第三个症状呢，就是病人会咳吐脓血。当然在初期的时候不一定有血，但是咳的是脓可能有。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说，这个脓血呢，还有一个特点大家要注意到，就是腥臭味特别重啊！大家注意到咳吐脓血，后面打个括号，气味腥臭啊，腥臭味很重，大家一定要补充上去啊。最后呢，就是脉数而有力啊，脓血一定是腥臭的。好，这就是他们的鉴别啊。那么另外呢，同学们可以看到我们书上的表格啊，我们书上列了一个表，肺痿肺痈的鉴别，就是我刚才补充到了，还有一个病机啊，一个是实热，一个是肺气痿弱不重啊。好，这是肺痿和肺痈的鉴别啊，肺痿和肺痈的鉴别。好，这就是我们讲的第二点，肺痿和肺痈的鉴别。张仲景通过脉象，脉数虚者为肺痿啊，数实者为肺痈。好，我们第一条呢，我们就介绍这么多啊。下面我们先来看肺痿病的辨证治疗。肺痿病，张仲景明确提到的是第5条原文啊，同学们看一下原文。肺痿吐涎沫而不咳者，这一条呢告诉我们，这个肺痿啊，它可以不咳，只是吐涎沫，其人不咳，但是呢必遗尿，或者呢小便数。为什么他小便数遗尿啊？所以然者，以上虚不能治下故也，是因为它上面的肺气虚不能发挥它的统摄作用啊，所以下面小便数或者遗尿，此为肺中冷。告诉我们的病机是上虚，虚是阳虚还是阴虚？此为肺中冷，补充的是阳虚了，对不对？必眩，这个病人还会出现眩晕。多涎唾，这个多涎唾其实就是在补充了肺痿的一个主症，吐涎沫，而且很多啊，突出它的主症。甘草、干姜汤以温之，若服汤以渴者，属消渴啊。这是关于原文。甘草、干姜汤方呢，就是2味药，甘草治4两，干姜炮2两，上辅君以水3升，煮取1升5格，去脂，分温再服。那么这个方呢，药物非常简单，大家把方名诵读一遍，药物就记住了。但是请大家还要记2点，第一就是这2味药的炮制方法是制甘草，是炮姜。第二，它们的剂量比例你一定要记住，是甘草2份，干姜1份。好，所以这个方呢，你不要仅仅记住2味药，还要记住它们的炮制方法，它们的药物剂量比例。好，我们现在先下课休息。